天后 Coco 李玟遗憾在五日离世，告别式预计今日在香港举行。目前殡仪馆外已摆满了百合花海，陆续有许多艺人好友都送上悼念，包括阿妹张惠妹一句话写下你是永恒，陈振川则写道你的歌声就是天使，短短两句话表达了无限思念。而先前阿妹在新加坡演唱会时唱到一半突然说接下来这首歌是要唱给一个人听的，接着清唱了一段李玟的成名曲我依然是你的情人，最后也对全场观众感性喊话我们都要好好的，难以掩饰心碎之情。而正在欧洲准备演唱会的阿妹团队更突然发现雪梨的天空上出现 Coco 李的云朵字，疑似是粉丝用飞机画出李玟的名字，经纪人也马上拍给阿妹看，让人相当感动。世界各地的粉丝们都在以自己的方式与 Coco 道别，相信各种思念一定能传达到她身边。Bye.